把红枣倒入滚烫的开水中，瞬间变成一道美食。很多人都没有见过这个做法，今天把详细的做法分享给大家。准备100克的红枣，清洗干净，过滤水开之后倒入红枣，煮3分钟之后捞出，用吸管或者筷子轻轻一戳，枣核就出来了。把枣核全部去掉弃汁，然后把枣肉倒入料理机，将它打碎，打成枣泥，倒入盆中，往里面打入3个鸡蛋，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接着往里面加入150克的家用蛋糕粉，里面含糖，就不用再加糖了，再加入40克的清水，搅拌均匀，然后用打蛋器打发5分钟，慢慢的就打发成这种比较粘稠的糊状，往里面再加入40克的食用油，慢速的翻拌均匀，再准备4个小碗，碗里刷食用油防粘，倒入面糊，再放上一点葡萄干，撒上一点白芝麻，放到蒸壁上面，盖盖大火蒸30分钟左右，蒸熟即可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哇，真的太香了，非常美味的枣泥蛋糕就做好了，非常的蓬松暄软，吃起来香甜可口，枣香味扑鼻，真的是太好吃了，喜欢你也试试吧。